台语文千万字，大家要跟大家做伙来捌一字。这几天咱新闻讲到防疫医疗用品，亲像快台这袂当家己私卡的买卖交易。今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字就是疫，读做疫，这是文音交易的疫。这个疫就交换意思，像咱讲交易无疫。另外嘛有改变的意思，像古早讲易用术，也个有易调，意思是改调换代。另外鼻音读做医，这个医就有简单的意思，像咱讲容易。古早一句话讲，容易变做顶闲看，这个意思是讲，愈简单的代志，愈有可能会去无注意到。另外一个音读做呀，带大家做伙来小解两个词。咱看到这两个词，汉字拢同款，也毋过读法无同款，意思嘛无同。头一个读做交易。咱伫咧8点的台语新闻春雨图，有时阵拢会讲到适合买卖交易，这个交易意思就是买卖。第二个词读做加业，意思是讲生意正好的情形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夹做伙。譬如讲，因为疫情较紧张的关系，一寡人唔敢去大卖场现场交易，拢是咧网络注文了后，外送人员生意颠倒足加业。订单接甲袂利，今日小解这一字读做疫，这是文音；另外鼻音是医，也有另外一个音读做也，提供予大家参考。